说好的人间福地宝岛 number one 怎么就变成门口堆军火一点不玩完？美国最近的消息就差直接告诉台湾，万一惹出麻烦，你们自己多囤点武器，浴血奋战。我先撤走我想要的半导体人才，其他的一概不会管。还想打美军协防牌？本期弯弯发电机就要把民进党的谎言戳穿。你猜猜，什么是台湾现在最好的职业？绿色恐怖产业链？当然是搞芯片。美国说了，打仗撤离，让芯片工程师优先。听完有没有心动的感觉？你认真的吗？这就像大黄鼠狼在说会协助撤离机群，算盘响的，我隔着太平洋都听得见。绑架哦，就直接抓走了，不走，是接近绑架的概念吗？当然就是这样。如果台积电的人啊都走了，或者台积电的重要技术呢都走了之后，那台湾对美国还有保护的价值吗？就没有了。美国在半导体上打主意也不是一两天，恨不得台积电变美积电。别忘了，去年就有美国专家让台积电装自毁装置，一旦打仗就按个钮，轰，全都炸不见。站在台湾的立场，当然会觉得你凭什么？可是站在美国人的立场，我凭的我就是老大啊。这次他们的计谋更周全，除了抢人，连军火库都是拿到岛上面。老美就是想卖台湾小型武器搞焦土战略。蔡英文买的越多，台海局势就越凶险。那你猜猜，美国为何整天在两岸煽风点火、挑拨离间？搞半天，拜登说的会出兵，是打算趁乱抢劫、摧毁和转移台湾半导体产业。If there's a war, it will be destroyed. Everything will be destroyed. 台湾人是真正可怜。走掉的是个老美卖干，留下的可能要为民进党卖命，自生自灭。不是怕死到连核电厂都不敢建，难道要忍受以后睡在军火库上面？你去想想他那个 scenario 那个场景啊，是非常的惨烈，你知道吗？武器库如果你的交战时间是很短，那你的武器库搞不好也来不及用。这样听说台湾的人不会让台湾轻易陷入战争的风险，只有搞好两岸关系，各行各业也才能安心赚钱。可蔡英文抗中保台六年，卖掉了台湾人的健康、台湾人的钱，牺牲台湾的经济和安全，还想让美台关系招摇撞骗。唉，今天又是弯弯大的一天。现在美国已经摆明的要把台湾的所有的剩余价值通通炸光啊！不管是在半导体，不管是在晶片啊，不管是在那个武器上面，通通要把台湾的炸得一干二净嘛？为什么只接工程师呢？那工程师的家人要不要去接呢？那请问接的是去美国吗？台积电的厂吗？这个美国人啊，包藏祸心已经显现出来了啊！他现在呢？就是哈，气急败坏，无所不用其极，在阻挠大陆半导体产业的发展嘛。啊，现在呢，又说要把台湾呢变成军火库。哇，天哪！以前刺猬就算了，现在是军火库，意思就是美军不会来嘛。听得懂的人就懂，装睡的人永远叫不醒。那这些人是谁？蔡英文以降的民进党的政治人物嘛。当要把你变成军火库，你以为是无偿吗？当然不是啊。结果呢，台湾防务部门负责人邱国正啊，今天在立法机构答询。这个兵役呢，很可能在年底宣布延长为一年啊，这是太好了啊！这些八一七的年轻人啊，得偿所愿呐、啊，天天抗中保台，终于把自己抗到战场上去了。所以啦，民进党再继续哈、以美谋独下去，就是死路一条。美国人才是这个地球上最可恶的帝国主义者嘛，永远都只有自己的利益嘛。到时候台海有事啊，他就冷眼旁观嘛，再发。战争财嘛，民进党的如果再不认清现实啦，下一个倒霉的就是台湾。